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江江，今天来跟大家聊聊两个小故事。故事的主题我就称它为嘿，我跟你分享一个好东西。故事一，女主角我一样称她为小美好了，比较好记。小美呢是一个新世代的女生，所以她对外形呢总是很在意，那平常又没有时间运动，有一天就发现了一个叫做蓝色小药丸的超强减肥圣品。这个蓝色小药丸号称你不需要运动，你不需要节食，我就可以让你瘦。这一点真的是非常吸引小美，所以小美就开始食用了这个蓝色小药丸，每一天没有停下来过。那也因为吃了半年，她发现她的体重真的就这样点滴的一直往下，一直往下。因为这个蓝色小药丸啊，不但帮助小美把身上的油脂排出来之外，她还把小美每一天吃的食物，所有的食物都没有经过吸收养分直接排出。那当然，一个人在没有吸收养分直接排出的状况，还有加上排出身上的油脂，当然就会在短时间内瘦了。那小美呢，在吃了半年就瘦了十几公斤，就可以跟她的姐妹淘们炫耀说，嘿，姐妹们，我跟你分享一个好东西。姐妹们就看着她瘦了这么多，然后她就说，小美就说，我就是靠这个蓝色小药丸来帮助我瘦身的。你看，我没有运动，我也没有节食，我瘦了十几公斤耶，有没有很吸引人？姐妹淘们当然觉得实在是太棒了，不需要运动，也不需要节食，就可以瘦下来，而且真的很轻松，只要每天吃下这个蓝色小药丸就可以瘦了，实在是太简单了。所以这些姐妹淘们就开始跟着这个小美一起吃这个蓝色小药丸。当然因为不需要节食嘛，所以姐妹淘们的下午茶就更多，吃饭的聚餐时间也更多，因为他们觉得反正我有蓝色小药丸什么都可以解决。那也因为长期这样食用蓝色小药丸，所以有一天小美就发现她的肾啊坏了，当然她的消化系统也坏了，因为她长期吃了这个蓝色小药丸，身体消化系统整个就消失了。也就是说，她开始越来越瘦，越来越瘦，然后肾功能也失调了，然后去医院检查，发现她整个肾是已经不行了。好，重点来了，也因为他长期这样子吃，他自己的肾弄坏了是不打紧，可是他当初跟姐妹淘分享的说，嘿，我跟你分享好东西，所以不是只有他一个人身体坏了，是他那一票姐妹淘们的身体都坏了，因为大家都依赖着这个蓝色小药丸来减重。就是大家爱美嘛，又要吃啊，又要吃美食啊，又懒惰啊，不运动啊，所以觉得蓝色小药丸实在是太好用了，所以他们非常依赖的这个蓝色小药丸。那也因为这个并不是对的方式，所以小美的身体当然就坏掉了。可是在坏掉的同时，不是只有她一个人身体坏掉，是她那一票姐妹淘们的身体都坏掉了。这是我的故事一，也就是说，嘿、hey, 我跟你分享的好东西，你当下觉得是好东西，时间一拉长就不见得是好东西了，了解吗？故事二，我忘记几年前有朋友一直跟我讲说，他的工作原本收入，比如说他年收入，比如说半年收入啊，年收入百万好了，百万这样比较好讲。有个年收入百万的朋友呢，就跟我说，嘿，我跟你分享个好东西。那我说什么东西？他跟我说啊，未来呢手游是趋势，所以呢我告诉你这个它算是一个什么，我不会算是直销还是传销，我不懂，反正意思就是说，
你可以花多少钱然后加入我们，然后里面有多少手游，然后你可以告诉你的朋友，有在玩手游的朋友，只要他们有在玩，然后只要他们储值买里面的虚拟宝物，或者是虚拟人物，或是虚拟的什么增加装备的东西，只要他储值了你就赚钱。然后我也讲说怎么可能，他就说真的，我年收入百万的人我都加入了，那你都没有收入百万当然要加入我们啊。然后我就想想手游这件事情当然是好像也还不错。然后他分享的手游，我问了一下我附近有在玩手游的年轻人，他们也略懂。我想说这应该不是骗人的吧，可是我想说我平常也不会去邀人家要来加入什么，所以我就想说我先就是最低门槛，好，那就3000块加入看看，好，就是来观察一下就对了。那当然这个我推荐我的好朋友呢还跟我说，我跟你说你可以用这个来帮助你其他朋友来赚钱，因为你只要分享的越多，当然你分享进来的人你都有一些分享啦，就是会有红利分享这样子。他就说而且这个门槛很低啊，你只要跟讲说他只要跟大家分享手游就好了，就是其他都不用说。好，我就想说他很热心嘛，那我想说我是不是有几个朋友，如果是家庭主妇，或者是他本身是没有跟外面什么接触，但是自己有在玩手游，或是他的朋友有在玩手游的，就好像还蛮容易去分享，所以我有跟几个朋友去分享这件事情，就是我认为他在跟我分享好东西，当然我也认为这是好东西，就跟我的朋友几个朋友分享，没有很多啦，因为我平常也不会去玩手游，所以我没有那么多有玩手游的朋友，但是有几个我知道，那我讲了他们都很心动，所以他们也纷纷就是有讲的那几个都纷纷心动的加入了。那也因为对方收入百万嘛，大家都不疑有他，所以呢就开始观察了这件刚开始还蛮热络的哦，就是可能这个百万的朋友，收入百万的朋友还会说我跟你说我们怎样怎样怎样，我们怎样怎样怎样，我们就是中间有一些过程啊，我就觉得好像真的是有这么一回事。然后手游的多元化也越来越宽广，也就是说当初可能只有几个手游游戏，后来越来越多了，越来越多游戏，那我就觉得好像真的好像还不错哦。结果后来就开始有一些新闻出来说这个是其实就是另外一种的手法，吸金手法，就是说是骗人的什么呢。可是当我跟他说这件，就是当我跟我分享的人说这件事情，他开始说不，你要相信我，我都进来玩了，你一定要知道这件事情就不会是坏事情。就演变到现在这个事情已经就完全没有再提起了，就是就再也没有，那个朋友再也没说过，然后他也没有觉得好像对不起我们这些就是当初加进来，他当初讲的话完全就已经变成是一个空，就是一个零样子。那从第二个故事，就是从我其实比较内疚的是什么，就是我比较内疚是我其他朋友因为觉得我分享的是好东西，所以他们加入了，那他们加入之后结果也是变成一个空，这是我自己觉得对朋友比较不好意思的事情。就是说当别人跟你分享一件好东西，你自己当下觉得是好东西的时候，可是时间一拉长真的不见得就是好东西。就是我自己第二个故事是我自己亲身的故事，当然到现在我都对那个朋友，虽然我们都还是好朋友只是我自己那份愧疚感还在。那最近呢有一些人就是在我的群里面去捞人嘛，就因为他们有发愿参加什么什么团体，那要带多少人进团体，他们就可以发大财赚大钱，然后事业更顺遂，所以就来我的群里面来广邀大家来加入他们非常崇尚的那个团体。但是我要跟各位讲来分享没有关系，你现在认为的是好东西，我们时间拉长来见真章，
看看你分享的这个东西到底是好东西还是坏东西。今天就分享到这了， I love you， 拜拜。